家真艰难。今天来和我一起来拼这个叫什么？花园宝宝。花园宝宝的拼图。我们先把它打开，然后你上这边给大家拼。这个图纸嘛，哎，我打开，上这边。哦，来喽。好，需要先把它打开，打乱。哎，里面有张图纸啊，拿出来。图纸拿出来，然后把它打乱。哎，这是木头的。好。妈妈，你帮我一起猜呗，我有点难。这个出来的碎渣很多，因为它是木制品嘛，是不是啊？我们先要把它打乱，然后你再来拼装，是不是？对，然后妈妈你看看还有没有什么地方没有打开？好。我要告诉小朋友一个窍门儿，对，把边缘全给贴上。哎，先把这个就给我。哎，先把边缘贴上。先拼边缘，是不是就好拼啦？对，很好拼，这样就好拼了。花园宝宝，你以前小时候不是看过忘啦？忘了。那时候太小了，看的时候。对，那时候。现在你都不看了哈。对，那个太幼儿了，那是幼儿看的。你现在不是幼儿了？你现在是小学生了，是吗？我都上2年级了。这个边缘，我告诉你，你不教小朋友吗？先贴边缘吗？对呀。 4个边儿先给它拼上。哎，这个是拼哪儿的呢？那个边缘呢？这个边缘是拼这儿。对，这儿。我说那个边儿呢？这个边儿。这个边儿咱们找一找，这儿呢。然后呢，咱们要拼这个了，这个是在这儿的。底边和上边，左边和右边啊。对。都先拼边缘。咱们找的都是边缘。我给你拿边儿，就往上选啊，贴哪儿？知道了。看，这个是在这儿的。小时候看的花园宝宝有没有意思啊？很有意思。这是他们都叫啥呀？都忘了吧？都忘了。好几年没看了，是吗？对，好几年了。妈妈几年了呀？反正你小时候3、4岁的时候看的，现在3、4岁。那我现在都9岁了。对。当然得忘了。我记得那时候有叮叮车。里头有叮叮车，但是这里没有。对，是里头。这个是在这儿。还有热气球吧。飞飞车，想起来了，有一个飞飞车。慢慢的还是飞飞车。慢慢的能想起来一点儿。我只能想起来一点儿。飞飞车还是飞飞船嘞？我也忘了。这个都是在上面，因为这个上面都是树叶。好嘞，然后呢，这个嘛就是在这儿，对，是反过来的吧？这不是边儿吗？怎么反过来呢？这个边儿应该是在这儿的吧？那你看看你按的对不对呀？我看，这
就是这样拼的。那拼呢？把我整懵了。哎，这个是在这儿的。这个就是在这儿的。你怎么还能蒙呢？对了，对了。好了，开始拼里头吧。4个边儿。对。然后上下左右都拼好了。对。然后我们开始拼这个了。在这儿的吧？对，在这儿。不是在这儿的。这儿。对了，在那儿的。竖着横着，不对。妈妈，我还记着小时候看的时候，妈妈，我妹妹现在也爱看。对呀，小朋友都喜欢看嘛。哎，在这里。看一下图纸啊。还要那么去比量啊？在这儿。拼下一个。不对。然后呢，这个是这个。哎，不对，这样。哦，妈妈你好聪明啊！这个是在这儿的。这个是在这儿的，然后这个是在这儿的，然后这个是在这儿的，这个是在这里的，这个是在这儿的，这个是在这儿，这个。这个是在这儿，这个是在这儿。妈妈，拼好了。拼完了。这么快。我几下子拼完了。好，看看。速度越来越快了。看看。你上那边吧。好吧，那我给大家看一下你拼的。哇，这个花园宝宝里的。都有了，是不是啊？真漂亮，给大家看一下。好。那感谢小朋友们收看我的视频，每天都会给大家带来不同的惊喜。下次再见，拜拜。